开始使用前，选择合适位置放置基站。注意安全范围内请勿放置杂物。连接电源，取走主机两边防护泡棉，将主机放在基站上。充电中指示灯呈绿色呼吸灯开始充电。日常使用请将主机保持充电状态。开始拖地前，请取下清水箱注入清水。为提升清洁效果，可按照1:200的比例加入 BST 地面清洁液。请勿使用非 BST 专用的清洁液或消毒液，以免腐蚀机器。请及时清倒污水箱，建议每次清倒后清洗污水箱。关闭水箱上盖，压紧卡扣，放回基站。污水盒已放回。App 提示时，请更换尘袋，取出尘袋会自动封口，装入时请确保安装。尘袋已放回。